将是我们第一位勇士黄睿的经纪人，内娱替老板接通告第一人，希望他能够起码到我们黄总的那个位置。 哎，是吧？是吧？哎呀，这啊，孙一航，他下去了啊！哇！重心不能高，好重啊！哇，他脚滑了一下。你以为孙一航是落水吗？他落的是人情世故，韩老师。 我刚准备说，在这个环节黄睿跳下去了，结果他就也跳下去了。作为我们大地之子，最后还是回归了大地，非常可惜。总结了一句话，姜还是少的了。我觉得冰箱嘛，哎呀，这是自己买一个也可以。